尖沙咀附近的屋苑自然是海景的首选，不过这区供不应求，如果你要选第二区又有什么好选择呢？近年奥运成为不少海景人士的新贵地区，想找靓景的不如就跟着过来啦。海帆轩临海而建，三栋物业拥有880个单位，清一色两房设计，户户有露台，性价比高，十分适合九龙区的中产上车一族。由于屋苑前无遮挡，加上尽享东南坐向，令到近八成的单位坐向180度维多利亚港海景。海帆轩物业一字形排开，景观统一，睇楼的时候就不用那心大心细啦。屋苑住客会所设施丰富齐备，30米长户外泳池、健身中心、桑拿浴室等等几十项不同设施任你选择，而且平日生活亦相当方便，落楼5至7分钟就可以去到澳海城一期，商场里面就有多元化的生活选择。交通方面唔使讲，梗系奥运站瞬间贯通地铁同埋机场快线啦。九龙站上盖的物业海景气势逼人，不过奥运站的浪程湾绝对可以一增长短。屋苑由8栋物业组成，提供接近1900个单位，2至3房间隔为主打，另外有双联和复式单位提供，其中两房供应量较为多啲，啱晒中小型家庭。由于屋苑设计成波浪形，令到每户都可以享受到海景，而且呢度嘅海景面向昂船洲大桥，日出日落别有一番景致。屋苑拥有4层高嘅豪华会所，除咗享受设施之外，住客亦都可以行天桥过去澳海城一期同埋维港湾，都只系需要几分钟时间。屋苑提供穿梭巴士来往澳海城一期，巴士总站就喺旁边，交通选择多多。最后一个要介绍的就是1号银海，相信不少买楼人士都听过它的大名。1号银海绝对是奥运站区内最顶级的豪宅屋苑。屋苑2006年入伙，7座物业向海一字排开，提供约700个单位。由于屋苑面向海滨长廊，所以拥有无遮挡的180度海景，加上户户有露台，想欣赏靓景的行两步就即刻见到。温馨提示，向南的单位海景更加辽阔和多角度，都是争奔头的选项来的。不凡的海景会所亦都完全没有浪费到，这里除了丰富豪华的会所设施之外，它的无边际设计户外泳池令到住客深深明白什么叫做海天一色。交通方面，屋苑距离奥运站大约7至10分钟，而且又免费接驳专车前往奥海城商场，可以说是非常方便。除了奥海城商场之外，屋苑楼下还有银海坊商场，日常补给物资一落楼就有了。今集介绍是这么多，想知道多一点就记得联络我们了。